儿。现在呢，我们的自我保健意识越来越强啦，特别是我们在选择药物的时候，都希望将药物对自身的伤害降到最低。那么中药变成了很多人选择的趋向，大家对中药的认识呢也越来越日常化，生活当中中成药的种类呢也越来越丰富化。大家对于一些常见的感冒咳嗽方面的问题呢，都会去选择中成药去解决。不过现在呢，有一种现象，就是中药的价格也被炒得非常的高，比方说冬虫夏草，可以说是黄金中的黄金了，一般人还真吃不起。但是如果你要问我，它真的值这个价吗？我只能说，我认为不值。不过不差钱的话，那也无所谓了。现在市面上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很多种类的咳嗽药，像雪梨膏啊、枇杷露，还有蜜炼川贝枇杷露等等。但是呢，加了这个川贝之后啊，价格呢就会上升，因为这个川贝这味药材本身的价格呢就略微高一些。那么今天我们就来说一说川贝。我小时候只要一感冒呢就会咳嗽，而且这个一咳呀就停不下来，尤其是到了晚上睡觉的时候，那一家人呢都会被我弄得睡不好觉。我爸那时候呢也会发脾气，因为他工作的原因啊，他要白天开车，所以说晚上睡不好呢是十分危险的事情。我妈呢就会把我带到隔壁房间去睡。就因为这个咳嗽啊，我小时候身体是很不好的，会经常的感冒咳嗽。我妈呢也因为这个非常的头疼，每次呢都要打针啊吃药。那时候去一趟医院呢是一个非常折腾的事情。我小时候呢是住在山区里面，医院呢在镇上，每次去医院呢都要在村口等上1-2个小时才会有车到，有时候呢甚至更久。山区的交通是非常不便利的，而且路呢也特别不好走，坑坑洼洼的，坐在车上呢会颠来颠去的，本来身体就不好，再加上一颠就容易晕车。那时候呢我就会在车上吐还会出很多的汗，更加重了我这个咳嗽。像这种情况不光是我受罪，我的父母也非常的受罪。我还记得有一次我看到我妈默默的流眼泪。到后来我们遇到了一位老中医，他呢就给了我妈妈2包川贝粉，一包呢是3克装的。他说你孩子现在是6岁，你就给他吃半包。让我妈呢去买了梨，把梨洗干净，在梨上面挖一个洞，把半包川贝粉呢就倒进这个洞里面，再把刚才挖掉的那块梨肉盖上去，隔水蒸半个小时，取出来以后，把这个梨在1天的时间内给吃了。我妈说当晚我的咳嗽就缓解了一些。这个川贝啊，对于肺热咳喘、肺燥咳嗽还有肺虚久咳的效果呢是非常好的。它能清热化痰、润肺止咳，还能散结消痈。这个消痈呢一般是指痰热而引起的疮痈。有一句话是这么说来着，小孩咳嗽多半是肺热，但是也要注意啊，有些的呢就不是。那么对于肺热咳嗽和风热感冒引起的咳嗽，我们是可以用川贝粉的。但是如果是风寒引起的咳嗽，我们就不可以用川贝喽。在用川贝的同时，不可以和附子、川乌、草乌同用。对了，在川贝炖梨的时候，我妈还贴心的放了几块冰糖，这样的话吃起来就不是那么苦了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此次视频的所有内容，谢谢大家观看，记得点赞、关注及转发，拜拜，我们下期见。